今天做点新鲜的韭菜花配这个手把肉吃，嗯，朋友们看，我们草原上的韭菜花都是用韭菜的花做的，嗯，朋友们看着啊，你看，新鲜的韭菜花，嗯，今年的新韭菜花下来了，肯定好吃，新韭菜花再配上手把肉，那味道肯定一望无际啊，嗯，倒水吧，好嘞。 手抓肉吧，嗯。今天我们煮点羊排和羊前腿，看这大大喇板。我们草原的羊肉没有腥味膻味，放一把咸盐就可以了。看这煮肉大脸眼，黄豆粒那么大，放一把。汤咸点肉好吃啊。弟弟盖上锅，大概煮它一个半小时。对，嗯，我们继续搅韭菜花，嗯。 我们的手把肉熟了，石、嗯、玉、嗯、上来了，嗯，我们手把肉快开始捞吧，来，哎呀，打了板子，最后一个，快拿上桌，来，哎，快坐吧，快坐吧。嗯，开始吃吧，手把肉沾点新韭菜花，嗯，多沾点。 我也沾点韭菜花儿。哎呀，嗯，这味道感觉直接上来了。 羊肉和韭菜、啊，我那是黄金搭档啊！这味道可真是一万五，价哥。嗯嗯，嗯羊棒骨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。嗯，这味道可真没吃了。嗯。嗯再、嗯、来点韭菜。 哎呀。哥，你这腌制的韭菜花太香了，还是当年新的韭菜花。嗯。我们草原韭菜花，炒鸡蛋吃，蘸肉吃，嗯，吃面的时候拌着吃，怎么吃都行。嗯，你回去的时候也拿点。行。嗯。我我先端着。